源除湿机 ND1401WA。好，这一台是东元除湿机 Tenco 的。那我们今天来 DIY 做清洁，把它拆开来清洁里面的状况。OK， 那我们就来做啦。那首先把它翻过来。OK， 看到这里有4个，有螺丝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把这6个螺丝拆开，这就是10字的螺丝，拿 PH2 的10字起子，把这个拆掉。开螺丝都是逆时针，把它转开。那除湿机呢？我们如果有定期清洁，就可以恢复它原本的效能。不然你很耗电，除不到水，这是很不符合效益的。OK。好。上盖要先拆下来。上盖可以先拆下来，对插插头把它拔掉，上盖就可以拿走了。OK， 稍微扶一下，拆掉，拆掉。OK， 这边的话也有，它都有颜色的区别哈，看一下，红色就插红色。白色就插白色，这边也是，把这一条线给拆掉，压住后面往下拉，把这条电线给拆除。OK， 那这里看到有2条电源线接着，这里也有1条电源线接着，我们拿工具1字旗辅助一下，把这2个拆掉，像这样子，好，往下把它拆掉。这样上盖就可以把它拿走了。里面有些灰尘我们带回来做清洁。那接下来是这边的部分。OK， 这边也有1条电源线好，这样电源就起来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往上看这有1条连接的感应线，应该是湿度侦测的。一样压住这上面OK， 在电路板这里有4个螺丝，1、2、3、4，我们把这4个螺丝给拆起来，看一下下面有没有。好，拆掉这4个螺丝之后，这一块应该可以拿起来。好，拿起来看看。我们钻到前面来看一下，水箱把它取出来，我们把它往下抽出来。这里，里面非常脏然后正面这一排这里，这里有2个螺丝，在这个位置，这个把它松开。对向的这个位置也有1颗螺丝，这个位置。那松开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前面这个盖子给拿掉了OK， 这样前盖就可以拿起来了。好，先把它翻过来看看。很脏有没有？都是灰尘。到这边。那我们拿吸尘器来做一下清洁。再来看到这里，1、2、3、4，这4个螺丝打开，我们把后盖也分离。
这边这里，这有一颗，那另外这边应该有一颗。OK， 继续擦，把这些漏。另外一侧对应的地方也有。再往外撑一下，那我们就可以把后盖给拆掉。这样子后盖就拆下来了，一样东西过去看一下，这是很多基层。好，那再来就是这里，好，基层很严重，我们把它做擦拭清洁。OK， 来看一下严重的灰尘。好，那我们来做清洁喽。湿纸巾，因为灰尘很多哦，如果你用抹布的话，要一直换水，所以用湿纸巾，把灰尘吸到之后，就可以马上丢掉，不用一直重复换水。好，风扇的这一颗是实的，我们实的套筒把它给拆掉，逆时针把它松开，然后往外推，拿下来。好，这风扇看一下，蛮脏的哦。我们等一下拿去冲水，把它洗干净。那里面的部分，这里很多灰尘，把它擦掉。我们除湿机清洁完成了，来看一下成果。来，这是上盖的部分。好，这是风扇的部分，看一下，完全没有灰尘了。好，电路板，这是滤网，这是上方的一个隔板。好，这是下方的进风口的位置。好，那最重要的是这个浓白漆片的部分，基层哦，看得到的我们都把它清洁掉了。好，那这是沉水盘，这个还有后盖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把这个主机翻过来看看。OK， 这是风扇的位置，基层的部分都清洁掉了。这个是压缩机。好，那就是清洁完成，那我们就来组装喽。东元除湿机 Tenco 完成，那我们来测试一下，插上插头，通电。
OK。好，那如果你除湿机有导放的话，你要让它静置个8个小时再开。那我们没有导放，只是清洁里面的灰尘，那不用静置。那我们直接就来测试，开机。好 ，OK， 运转灯亮，好，声音很安静。好，那功能是正常。OK， 那我们今天的 DIY 就到这里喽。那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咱们下次再见喽！东元除湿机 DIY 清洁，恢复效能，分享给大家喽，拜拜。